是的，老铁，肥的还是香啊。哦，你那没有面筋是吧？对，没有面筋的啊。怎么样？啊，是吧？还可以，就行。来，2个14。收款14元。刚才这个帅哥就说你们家没有面筋，然后尝了一下，第一次我们吃我们家肉夹馍，直接说可以可以。对啊，这顾客说的，没有面筋，不是我说的。明天在啊，老铁啊，每天都在的。来，好，要几个？2个14啊。我们这个夜市啊，小吃特别多，知道吗？我们这个夜市最有烟火气，有小吃有200多种小吃，是不是？每家都是美食。把这个擦一下之后，哎，有几斤吧？几斤能卖的？现在好点了吗？镜头？这段几斤了？我买这个来大一点。少放点。好的。啊，来几个？那5个。5个，5、7、35。我有3个不要放辣椒的。3个不辣的，来，这个是不辣的。好。啊。好。好。微信收款35元。华杰学校，老铁，我不知道华杰学校在哪里。那没有辣椒吧？这是没有辣椒的。微信收款12元。没下雨啊，老铁。在江苏省徐州市云龙区民富园夜市。请你把舌头捋直，老铁啊，已经捋得很直了。别忘了回电话。这2个辣椒啊。那个不要。啊，不要。来，
证12元。要几个？4个28。多放点香菜。多一点香菜是吧？来，对，微信收款28元。啊。你也吃2个？辣椒多少啊？你呀？卫生不要。在这我在，行，我在这吃完你再叫我。我给你带。咦，有。买了4个，还要吗？多少钱？我吃过了。啊？你要辣椒吗？微信收款不要。2元。微信收款14元。拿这个放几个辣椒？你不要，那就不要了，没有放就不要。播种嘛，播种没有咱的血液吧？我教的基本上，你看我这个肉就是血液做的。支付宝收款8元。那个鸡皮多少钱？不然我要2个2 2个14。看拉多少啊？啊，现在吃吧。现吃。微信收款14元。咦，哇啊，还有几个？拿2个。2个14啊。来。2份。微信收款14元。颜色好像比这个颜色深。
要几个？两个我付过钱了。来，送2个袋子来。那算一下。嗯。还有2个。 2个14啊。微信收款14元。来。要几个？2个200。过来。好。啥口的老铁？咸香口，老卤汁。饼是咱家自己做的。来。一个8块。微信收款8元。下8角正常是吧？来，2个袋子，2个14啊。支付宝收款14元。这个不要浇汤了，这个肉里面你看到吧，汤汁特别的浓厚。来，拿2个袋子。